第二个故事承接了我们第一个故事继续。这个学生在辍学学了这些道士什么的东西之后，碰到了这些可怕的事儿，决定，哎，还是算了，好好回去学习学习，说不定还能考个大学，过个安稳的生活。这孩子呀，也是天资比较聪颖，即使辍学了好几年，回去之后依然能够顺顺利利的就学习得心应手，也考上了一个还可以的学校。那么接下来的日子就是跟别的孩子一样，回到家里面，等待着他的录取通知书寄到家中来。他的家呢是在农村里面的，他是一个河南焦作农村里面的一个孩子。读完书之后呢，就回到了乡村里面，跟以前认识的朋友呢一起去玩一下。当时啊，他们村里面有一栋楼，大家说是鬼楼，其实说鬼楼也不严谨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鬼楼啊，它就只有最顶层是没人住，说是闹鬼的。说是出过一些事儿，而前面的几层呢，就是下边那几层，都是有人住的，正常人来往，唯独最后一层，说是乌漆嘛黑，闹过事儿，没人再留在那儿，全部都离开了。这几个孩子呢，也是趁着高考完没啥事儿做，比较皮，再加上说是这个故事的主角嘛，讲他以前是学过一些道法什么的，开过眼，都把他划为是农村孩子里面的大仙儿，说这个人在，那肯定没啥事儿，所以咱们就做足了准备，直接进了鬼楼里面吧。说着做足准备啊，其实就是几个人做了一点小仪式，喝了点酒，每个人身上呢就带上一个红项链，一个玉佩，就进这个鬼楼。说来也奇怪啊，这个楼里边，它居然有个电梯，在农村里面就是几层有个电梯，属实感到怪异。这几个孩子呢也是觉得有电梯干嘛不走电梯，直接奔向电梯里面去。奇怪的事就从这儿开始了，这一点电梯的顶楼啊。电梯门一关上，突然间就开了，就好像感应到什么东西来了一样。顶楼的那个灯，就是那个电梯按钮的那个灯，灭掉了。当时他们还在纳闷，哎，是不是出故障了？又点了一次，这电梯门又开一样，这个灯又灭了，连续好几次，就像在阻止他们上去一样。最终啊，这个电梯可能也是耐不住了，说你们上去吧，这种意思。他们也就顺利的电梯上升了。上升到了顶楼之后，一打开，哇，真的是跟下面的楼层不一样。他们在一楼的时候啊，有居民住，人来人往的，灯火也是照常亮着。但是，一到顶楼啊，没有一盏灯是开着的，乌漆嘛黑。他们拿手电筒一照啊，到处从地板上到天花板到门上，各种乌漆嘛黑的地方，全都贴满了那些黄色的符纸，就像是我们看那种什么僵尸片里面僵尸脸上贴着那种黄符纸一样。这其中有一个哥们儿呢，走着走着突然间开始发疯，一疯起来呀，几个人拖都拖不住他，疯狂的跑，疯狂的叫。咱这故事的主角呢，意识到事情不对劲了，毕竟他也是在道里面混过的，对不对？他就叫大家赶紧跑。五人一起去的，疯了一个家伙，四个人一起拉，才把这哥们儿给拉住。可见他当时力气变得是有多大，这是完美的遵循了那些黑化强一倍的那些爽文的规律，是吧？几个人呢，回到电梯，把那哥们拉到电梯那儿，发现，哎，这电梯啊，故障了，没办法，只好走楼梯下去。走到楼梯边上的时候，发现那个楼梯口啊，出现了一只黑猫。废弃的楼层有猫其实不奇怪，但是这个猫它的行为，让人觉得比较怪异，是怎么一回事？就是那个头啊，很不自然的扭来扭去，扭来扭去，感觉就像是被什么外力推开一样。但是这个时候，咱们故事的主角就大喊："快跑，往下跑！"几个人呢就急匆匆地跑下去。好不容易跑出来之后，发现呢，脖子上面的这个玉佩啊，每个人呢都震碎了。其实还挺烧钱的哈，这趟冒险。而那个发疯的哥们呢，也正常回来了。而另外一个人呢，就问咱们的主角说："你刚才看到啥了？不就是只猫吗？怎么这么惊慌？"这咱的主角就讲了说："你们呢是没开过眼，只能看到那只猫，而我看到的呀，是有一双手。"扶着那只猫的脸呢，左摇右晃，左摇右晃。他说他的道行啊，只到此。之前跟道长学的这些东西，只能让他看到这双手。不过他知道这双手的主人不是什么善茬，这个鬼屋也确实有所来头。他不想，他也不敢再去追究这双手的主人到底是谁。他觉得这一次又算是他死里逃生的第二次经历了。他觉得总是沾染上这些神神鬼鬼的东西，确实让他的生活非常之危险。两次死里逃生啊，也让他意识到，是时候把这些东西都抛下了，
从此他也再没有跟别人说过他学过什么道行之类的东西，现在呢也是正常的上了学，正常的毕业，上了班，成为了普普通通的一个上班党，一个工作党。平顶山那事儿，还有黑猫这事儿，也成为了他的一个心里面的秘密。我们能听到这个分享，那我们也当做秘密存在自己的心里边吧。